市的涨跌、乐透开什么号码，包含你的学测的成绩啊，对不对？这个都是不确定的现象。那这种不确定的现象，我们把它称为叫做随机现象。同学荧光笔画一下，随机现象。好，那这种随机现象其实很简单，就是有可能发生，有可能不发生。那请你在第2页的最上面啊，写一个小小的屁啊，来写一个小小的屁。如果告诉同学 a 是一个实数啊 ，a 属于 r 啊 ，a 是一个实数，来，同学，那我问你 ，a 如果是个实数的话 ，a 平方一定会怎么样？一定会大于等于零，对不对？如果你知道 a 是实数 ，a 的平方一定会大于等于零，这是一个必然发生的现象。好，这种现象我们把它称为叫必然发生的现象。这写在课本上哈。好，那另外一种呢？比如说我今天掷一个骰子，对不对？掷一个骰子，然后出现0这个点数。那同学，你知道掷一个骰子有没有可能出现0这个点数？这是不可能的嘛，对不对？所以这种是所谓的不可能发生的现象，这不可能发生。不可能发生的现象。那这种必然发生跟这种不可能发生的现象，这两种现象，一般来讲，我们把这两种现象把它称为叫做什么？确定性的现象。那这种确定性的现象，其实它跟随机现象是相对的。好，它是可以事先判定结果。好，如果你知道它一开始的条件的时候，事实上你可以事先判定它到底是必然发生还是必然不发生。它跟随机现象是相对的。随机现象就是你根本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会不会发生。好，这个是有可能有可能不发生这样子。好，这个简单的写一下就好。那接下来我们看到我们课本里面我们要谈到一个新的名词是我们这里的一个重点，叫做随机变数。来，那请同学拿出你的红笔把第一句话画起来。用来观察随机现象的实验叫做随机试验 （random experiment）。来把随机试验4个字画起来。同学晓得什么是随机试验？比如说掷一个骰子就是一个随机试验。随机试验有一些很重要的条件比如说还没有做之前，你不知道这个随机试验会出现什么结果。比如说你丢一个骰子，还没丢之前，你不会知道它出现几点。那随机试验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虽然我还没做，对不对？可是还没做之前，我知道它所有可能的情况是哪一些。比如说丢骰子，正常情况来讲就是1点到6点，对吧？好，抽一张扑克牌，就是从什么情况到什么情况，这是非常清楚的。还有随机试验还有一个特点就是，随机试验在正常的情况下，它可以一直不断的重复去做，它不会只能做一次，它会一直不断的重复去做。好，那这个我们以前谈过我们看一下课本的叙述现在都在看课本。随机试验可能出现种种的结果，我们事先不清楚哪个结果会出现。比如说掷一个骰子，可能出现1到6点，不知道哪个点数出现从一副扑克牌抽一张，52种结果，不知道抽到的是哪一张。那随机实验的结果，请注意，它不一定是一个数字。比如说你丢一个铜板，它出现的结果可能是正面或反面。那你如果是取球，可能取到的是不同颜色的球，对不对？那你如果调查选民对某候选人支持度到底支持还是不支持，你的结果也不会是一个数字。好，那接下来同学后面那一段文字请你画底线。为了方便应用这类随机试验的结果，我们要把这些实验的结果把它数量化，也就是将随机试验的每一种结果指定一个数值来跟它做对应，来画到这边。这个动作就是我们等一下要定义的叫做随机变数的东西。它下面有举3个简单的例子，我们一起来看。丢一个均匀的硬币2次，令大写的 x， 我告诉你，这个大写的 x 就叫做随机变数。
它表示这一个实验出现正面的次数。那 x 当然是0或1或2， 0就代表2次都出现反面，1就代表一正一反，2就代表2个都出现正面，听懂吗？那第二个例子，它是说从装有红球跟白球各10个的袋子里面取球5次，每次取1球。x 表示取出的红球个数，那 x 所取的值就是从0到5，总共有6种情况，对吧？第3种情形，调查500位民众对某位候选人支持与否 ，x 表示支持的人数，所以从0到500，这个 x 就是一个随机变数哈。好，那请你看到第3页来看过来。好，我们现在都上课本了，上述来红笔刷一下啊，画一下底线。用来表示种种随机结果的变数 x 称为随机变数。随机变数通常用大写的英文字母表示，来大写2个字画一下，而发生的数值则用对应的小写字母表示，小写画一下，可以哈。可是课本上讲随机变数，我觉得他讲的没有很清楚，所以呢，你在第3页的上面，同学，我们给随机变数一个比较数学的定义，它让你写太直观了。你把这个定义把它写上去。我们正式来定义什么叫做随机变数。我中间会写一些简体字哦，你不介意吧？我写简体字没关系啊。太久没写字了。早上我在9班上课，他们班冷气卡，我跟你讲，他们班冷气卡昨天被干走，所以我刚才上课的时候超热，热到快受不了。冷气卡还好，我们有立停，他会帮我们收起来。你要带走哈，这冷气卡要小心哦。这如同我们的第2生命，这种天气没有冷气，太可怕了。来，随机变数，我们班同学英文很好，随机英文单词是什么？随机啊 ，R 开头的。好，有没有学过这单词 ？random 吗？random 就是随机啊，随机哦。那变数是什么？变数是 V 开头的单词哦，好 ，V A R I A B L E， 好 ，random variable， 好，随机变数哈。好，那随机变数它的概念是什么哈？来，我们这里把它定义清楚。这样子，我们写一下。那首先呢，同学，我这里有把它讲得更清楚一点哦。随机变数它是一个定义在什么东西？定义在样本空间的什么？实数函数。念大学会再学到一次随机变数啊，那其实你会发现我高中已经讲得非常清楚哈。好，那首先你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同学随机变数它是一个函数，函数是一种对应关系，两个集合之间元素的一种对应关系。那请问你哦，它定义在样本空间，代表样本空间是这个函数的定义域，知道我在讲什么吗？
函数有两个集合在做对应，一个是定义域，一个是对应域。那个对应域被对到的那些元素所形成的集合叫做子域，知道我在讲什么哈？好，那它的定义域是样本空间。同学，什么是样本空间？做一个随机实验，所有可能出现的结果形成的集合。比如说我丢一个铜板，对不对？它的样本空间就是有两个元素，是出现正面跟出现反面，听懂吗？那随机变数它是一个函数，它的定义域是整个样本空间，然后它对应过去会对应到实数轴上的某一些实数。好，这个就是随机变数的一个想法，这样听懂？那我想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把这个概念把它说明清楚。来，同学你写一个例题，好，小小的例题，我们用这个来做个说明。其实这个例题刚好是课本他讲的这个例题。我现在投掷两个公正的硬币，好，我就写两个硬币就好。然后一般来讲的话，没有特别指定的话，我们的硬币都是公正的，出现正面跟反面的几率都是一样的。好，那我们投掷两个硬币我们定义我们的随机变数 x。好，这个随机变数 x 代表什么？出现正面的次数。可以吗 ？OK 哈，好。那现在我当然问同学一件事情随机变数它既然是一个函数嘛，所以它一定是两个集合之间在做对应，对哦。好，那我们的样本空间，我们的 sample space， 我现在画这个框框，代表我们做这个实验的样本空间哈。样本空间我用大写的 S 来表示。那请问同学，丢两个硬币一次，我的样本空间里面会有几个元素？这两个4个嘛，对不对？哪4个？可能这两个硬币都出现什么？正面嘛，比如说正有没有？好，然后再来是什么？正反，然后反正，然后反，对不对？我们的样本空间是不是有4个元素？没有错对不对？就这4个元素嘛。那现在我们这个随机变数好，画这样子。我们的 random variable 随机变数 x， 它是一个函数，它会把抽象的样本空间去把它做一个分割的动作，把每一个样本点对应到实数轴上的某一些实数，所以它会把样本空间上的样本点它里面的每一个元素来对应到我们的实数轴，假设是 S 轴好了。那现在我们的随机变数是定义成出现正面的次数好，那出现正面的次数，那同学我问你，这个我们对应到的结果其实可能有几个？可能有3个，可能出现0个正面，可能出现1个正面，可能出现2个正面。你听懂我的意思吗？那同学，这个正这一个透过这个函数的对应，它会对应到实数轴上的哪一个数字？它会对应到2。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就这样子，随机变数它是一个函数。好，那这个正反跟反正，它是不是刚好出现一个正面？所以这个正反，它会对应到1这个数字。反正它会对应到哪里？它也会对应到1这个数字。可以那反的话就完全没有出现正面，它这个情况就会对应到0这个数字。这样了解吗？随机变数的概念大致上就是这样。所以知道我在讲什么。好，那接下来要介绍一个很重要的表格。这个表格是这样子，你仔细听这个表格它的上面这个是写随机变数 x， 好，然后下面是写它对应的几率。那以这个例子为例的话，投掷2个硬币 ，x 代表它出现正面的次数，可能出现0次正面，可能出现1次正面，可能出现2次正面。同学，你看这边它的样本空间是不是被分割？
被分割之后对应到实数轴上嘛，对不对？我的随机变数所取的值都是实数。那每一个实数哦，你可以把它看成是某一种事件。那每一个事件我们就可以算它的几率哦。这个几率很简单，同学我问你，丢一个硬币，丢2个硬币一次，出现2个都正面的几率，来告诉我这个0啊，这个0出现0个正面的几率，反的几率是多少？1/4嘛，对不对？4种样本空间就4个元素，它占1个，所以就1/4。那出现一正一反的几率，同学这个几率是多少？1/2。啊，2个都是正面的几率，这个是多少？是1/4。知道我在写什么吗？这个表格我们在数学上把它称为这个随机变数的几率分布。这一个表格我们数学上把它称为这个随机变数的几率分布。那当然，同学你很清楚哦，来你看那边这个几率分布哦，你会发现它下面这些几率加起来其实刚好会等于多少？刚好会等于1。其实因为它这个随机变数就是把样本空间做分割，分割之后对应到实数轴上。那每一个实数轴上的这些被对应到的数字哦，其实它代表了一个特殊的事件。那每个事件都可以计算它的几率。那因为你是做独立的，你是做复制的分割嘛，所以你最后的这个几率加起来一定会刚好等于1。好，这是必然的。好，这个很清楚哈，我尽量讲的简单。那这个1/4是什么东西呢？它是代表一个几率，什么几率？这个随机变数 x 等于0的几率，听懂我的意思吗？出现0次正面的几率。那这个1/2代表的是这个随机变数 x， 来这个 x 等于多少？1的几率。好，把它写完了。这个1/4代表这个随机变数 x 取值为2的几率。好，那这个表格我们就称为随机变数的几率分布。听懂吗？可以吗？那讲到这个几率分布，这是用表格来呈现，对不对？有另外一种呈现的方式，它是用图表来呈现。用图表怎么呈现这个几率分布呢？它是用一个2维的图表来呈现。纵轴是几率，来，横轴是什么东西？横轴就是你随机变数所取的值。好，因为你随机变数所取的值刚好是0、1、2。好，来，你看哦，这个是0，这个是1，这个是2。好，0、1、2。然后0的话，它的几率是1/4哦。好，假设在这里。然后1/2高一点在这里。小时候我们学过长条图，对不对？几率分布有时候用表格来呈现，那如果用图表来呈现几率分布，你看哦，出现0次正面的几率1/4。好，我们用类似这种长条图来做，好，这样子。然后出现1次正面的几率1/2。好嘞，对吧？那出现2次正面的几率1/4，这样子，可以吗？好，所以这种东西其实概念上是一致的。其实讲到分布这个字，你知道它的英文的原文是哪一个单字？你知道吗？分布、分配，你知道？你们一定有学过哪一个单字 ？D 开头的，你知道吗？没错 ，distribution。D-I-S-T-R-I-B-U-T-I-O-N 是不是？好，我觉得英文它有时候它表达的可能比中文还要再更贴切。Distribution 就是一种怎么讲？分配、分布，好，就是这个几率的一个分配的情况。好，你把它分割之后，好，它所对应到的几率这样子。OK 吗？好，这个很简单，我们简单的来介绍什么叫随机变数。所以同学你要注意哦，随机变数它是一个函数，好，它是一个函数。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随堂练习哦。这个随堂练习，来，我就不写黑板了，我们全班一起来看一下，直接写答案哦。它这个题目是说，写出下列随机变数 x 可能的取值，并说明所表示的随机试验结果。来，第一小题，从编号1到10的卡片任取一张 ，x 这个随机变数表示被取出的卡片编号，把卡片编号4个字画起来。所以你告诉我，这个 x 的取值范围是从哪里到哪里？1到10。那你答案就怎么写？来，你答案就这样写。来，你第一题 x 就从哪里？取值就从1、2、3、
点点点，一直到10，这样听懂吗？你这个随机变数取值的范围就是从1到10嘛。那第二小题，来我们看一下。第二小题，他说对一个靶面射击5发 ，x 为命中靶面的次数。好，命中靶面的次数红笔画一下。那你告诉我，这个随机变数 x 它取的值是从哪里到哪里？可能你1发都没中，就是0发嘛。可能中1发，中2发，3发、4发、5发，有没有？所以你取的值有6种情况。对啊，你把样本空间做分割，对应到 S 轴上，会对应到这6个不同的数字，对吧？来，接下来第3个小问题，同时丢2个骰子 ，x 代表所得的点数之和。好，这个随机变数定义成所得的点数之和，请你告诉我这个随机变数取值的范围从哪里到哪里？点数之和最小当然是2点啊，3点、4点，一直到几点？12点嘛，对不对？样本空间，对不对？对过来，总共有这么多种情况。那这个时候，它上面还有一段文字哦，我们来看一下哦。我们在高中的范围里面哦，学到的随机变数，都是那种一个一个列出来的，这种叫离散型的随机变数。同学荧光笔画一下。好，我们高中只学这个。好，比如说取出了球的个数啦，支持者的人数啦，这种都是离散型的，一个一个可以算出来的。但是有一些东西，比如说重量、时间、温度，它是连续型的随机变数，连续型画一下哈，随机变数，这个是等到大学才会学。好，你要去算那个随机变数的很多东西要用到微积分，好，那个是大学再去学就好。好，那我们高中着重在讨论离散型的随机变数。好的，来，那我们接下来第3页那个例题我就不讲，请你直接翻到第4页，我要来讲它的随堂练习哈。来，翻到第4页来。哎，我这边擦掉哈，可以。时间好快哦，剩下171天要学测了，剩不到半年。其实我对学测没什么感觉，对啊，又不是我去考，对不对？考学测很好玩的，你不知道？真的。哎，你知道我们学校的那个作息时间改了？没有早上几点上学？目前还有几个版本，有人说20分，有人说30分，有人讲说10分。目前好像还啊，10分，一定怎么样？一定会变晚，但是晚多少不清楚。有人讲，有老师讲10分，我想说10分，那跟7点有什么差别？对啊，我觉得没什么差。但是唯一可以确定的是，午休的时间一定会改到下午从1点开始上课。其实你看嘛，学测像考数学跟哪一天的下午第1节，学测的下午都是从1点开始考啊。因为台湾的学校作息都是下午5点开始上课，哪有像我们学校那么爽，睡到1点半才起床，对不对？这个老师要改一下。哎，看一下这随堂练习。哎 ，hello， 好，当然会变早啊，那时间往前挪啦，提早半个小时。来，看一下这个随堂练习。哎，别吵，来看一下。丢一个均匀的硬币4次，看一下哦。均匀的硬币4次，令随机变数 x 表示出现的正面数，把那一句话画起来。你一定要搞清楚它随机变数它的定义到底是定义什么东西。表示丢一个硬币4次出现了正面数，它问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请问 x 所有可能的取值。第二个问题，取各值的几率。其实这2个问题，你用一个表格就把它处理掉。来，跟着我一起写哦。来 ，solution 哈，你就写它的几率分布表格就可以了。来，这个表格上面要写随机变数的取值 x， 下面要写每一个值所对应的几率。当然，上面这个东西很简单哦，丢一个硬币4次，你告诉我出现的正面数从取值从哪里到哪里？哎，可能是0啊，对不对？可能你一个正面都没有啊，4次都反面啊，当然有可能。那有可能一个正面啊，2个正面，3个是正面，也有可能全部4次都怎么样？都是正面嘛。哎，你知道我在写什么吗？所以它取值是从0、1、2、3到4嘛。同学，这个1是什么意思？再讲一次，
这个一代表你这个4次的丢值里面是出现所谓的一正三反，听懂我意思吗？一个正面，3个反面，听懂哈？好，那现在同学，我要你写下面它对应的几率，这个有些人可能就会有一点障碍。来，所有同学，请你告诉我，你用古典几率来看的话，丢一个硬币丢4次，样本空间里面的元素个数，然后问你 n of s， 来，样本空间里面的元素个数是2的几次方？4次方，是不是总共有16种情况？那4次都出现反面的情况只有1种，所以这个几率是多少？16分之1嘛，对吧？这几率是16分之1。等一下古典几率，同学你很熟吗？你要知道我在讲什么吗？好，那这个16分之1哦，除了用古典几率的概念去做思考之外，其实用哪个概念切入也是得到一样的结果。同学，我每一次铜板的丢值，我第一次丢跟第二次丢会不会有影响？不会，所以这个叫什么事件？独立事件嘛。那独立事件就是同时发生的几率会等于个别发生的几率怎么样？相乘嘛。啊，连续4次都出现反面，啊，每一次出现反面的几率不是都2分之1？所以这个16分之1，你可以想成是2分之1的几次方？4次方。你用独立事件来想，也是一样的结果，这不会很困难，对不对？好，那同学，我现在问你哦，出现一正三反的几率是多少？4分之1。好，来，那我问你，4分之1，你怎么算？有人用古典几率去算。那好，我问你，如果用独立事件算怎么算？你仔细看哦。4分之1代表出现一正三反，对不对？可是这4次里面，到底哪一次出现正面？你是不是要先决定它？所以你前面要先怎么样？稀释怎么样？取1，4次里面选1次出来出现正面，那出现正面的几率是多少？2分之1。出现反面的几率是2分之1，然后它出现3次，所以是3次方。这样子出来是不是4分之1？怎样？知道我在讲什么吗？那你如果对这个东西不是很熟悉的话，其实你土法炼钢嘛，什么叫土法炼钢？就是你出现一正三反的情况，就正怎样？正反反反，对啊，就这样啊。比如说这样，好不好？然后还有反正反反啊，还有反反正反，对不对？然后土法炼钢，反反反正，对啊。有没有看到？这种情况就4种啊。一正三反的情况就4种啊，所以全部的情况不是16种，16分之4就是多少？4分之1。所以不管你用古典几率去看，或者用独立事件去看，这种问题对你来讲应该是小 case。来，同学，那我问你哦，这个几率是多少？啊，多少？8分之3。来，这个8分之3，你怎么算？哎，如果用我现在讲这个方法算的话。来，怎么做？3跟4。对，没有3等于4分之1，4等于16分之1，按1减掉。好了，我知道你要对称，是不是？来啦，我跟你讲，这个东西，来啦，这个其实我要讲的是这样，它这个2代表2正2反，那2正2反，你当然前面就稀释取多少？2嘛，4次选2次出来出现正面2分之1的平方啊，剩下2次出现反面2分之1的平方啊。这个在我们的1之2项式定理会再重新再讲一次，但是其实我现在讲你就听懂了，不是吗？这个答案是8分之3。好，那同学这里因为它是对称的，出现3正1反，这个几率是多少？4分之1。那这个是多少？16分之1。好，这是出现4个都正面的，可以吗？好，很简单哦。所以我们到目前为止哦，我们在学这些东西，到底什么叫随机变数？来。我如果问你什么叫随机变数，你要怎么回答我？第一个，它是一个函数，它的定义域是样本空间。那它的对应域，它被对到的那一不见，它的对应域哦，其实是 x 轴上的某一些实数所形成的积累。好，它的值域被对到的那一些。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第